其实这种慢性的咳嗽在临床上面非常常见，尤其是在疫情过后，很多染疫过后的，尤其是年纪比较年长的患者朋友，都会出现超过2周以上莫名的咳嗽。那这样的一个咳嗽呢，除了会造成气管的负担之外，更进一步可能会造成肺纤维化、肺水肿、肺气肿。然后引发类似像哮喘或气喘之类的呼吸道的疾病。因此呢，如果你的咳嗽呢在治疗完成之后超过2周以上还未见改善，建议还是到诊所或是到医院的胸腔科做详细的检查，要把它处理好，不然的话它会造成一些不可逆的一个后遗症。